嘿，又来海边了啊！这里发现一大串海虹，得给它带走，回家吃了它。收。嘿嘿嘿，这里发现个海星，收。这里还有一个 double kill， 哎呦，嘿嘿，收。这里这个也给它带走了啊，保护大海。皮皮虾，过来，嘿嘿，太快了，收，带走它。再摞一个啊，哈哈，哎，这啥？还有一个小螺，我收。是没猜错的话，这里好像发现一个八爪鱼吧，在这儿啊，呵呵，挺好看的啊，收。你怎么这么会藏呀？啊，还有不服啊？不服就给他带走，收了。哇，这个虾你怎么顾颈不顾尾呀？你这是啊？哇，真好看啊！哎，死了吗？嘿嘿。